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秀。要说如今最热播的一部剧，无疑就是朱一龙、黄俊杰、陈明昊等人主演的《盗墓笔记重启之极海听雷》了。虽然目前仅仅才播出了十集，但是对于原著粉而言，确实得到了很大的满足。从《盗墓笔记》系列改编成网剧之后，确实给予了很多原著粉和观众很大的失望感，一直到了《沙海》才略有改善。如今重启的播出，才算是真正的捧红了《盗墓笔记》这个大 IP。对这部剧的剧情和演员，相信观众已经十分熟悉了。那么对于这部剧的片尾曲，不知道观众们是否也有听过呢？这部剧的片尾曲名字叫做《无限》。如果你听过的话，你会发现这首歌曲当中永远不缺乏那一种缠绵悱恻的感觉，听起来特别的流畅舒服，而且也十分的应景，配合上铁三角的嬉戏打闹，确实也有种身临其境的感觉。而在重启中的片尾曲其实不是别人唱的，而是近段时间大火的周深唱的。对于周深，其实一开始的时候知道他的人的人并不多，更多的是知道他的成名作《大鱼》。说周深是一位歌红人不红的艺人一点也不为过，可能有些喜欢听音乐的都知道周深的这个人物，但是呢却压根就不知道他是什么样的性格的人，这无疑也是一种歌红人不红的印证。为何说周深如今大火了呢？相信看过《青春环游记二》的观众一定是感同身受的，因为周深在节目中的表现确实十分的出色，尤其是当周深和杨迪还有贾玲三人在一起的时候，几乎每一期都是冲着他们的爆笑去观看的节目。而在最新的一期中，周深哭诉自己的经历也是得到了许多观众的共鸣，相信当时的你啊，一定也在弹幕当中为周深加油了吧。其实很多观众都是自从看了周深在节目的表现之后才喜欢上了他，毕竟他是一位颇具喜感的艺人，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没有想到的是啊，周深不仅在节目中颇具喜感，就连在自己的微博中也是喜感满满的。近日因为万茜和周深的互动，让周深的微博又引起了关注。没想到的是，在7月20号中午却看到了这样一条微博，原来是感谢南派三叔邀请他演唱《重启之极海听雷》片尾曲的一条信息，最后那一句听说很多人看重启被吓到，全是用无限缓回来的，其实说的一点都没错。看完紧张的剧情之后，再听到周深的歌曲，确实有一种让人立马充满意境的感觉。其实这条微博一直到周深发布都没有任何问题，但是南派三叔的回复却引起了我的关注。当南派三叔收到周深微博的感谢之后，也是在评论区当中直接评论了一句啊娶我的后动，不得不说这样的回复确实绝了，也尽显了南派三叔的可爱和情商。因为我们都知道周深的歌曲好听的原因是唱出了女生的感觉，光是听歌的话甚至能够听成是女性在唱歌。南派三叔为了表示周深的歌好，所以故意用了曲字而不是架子，这便说明了在间接的表达周深是男性的事实。虽然观众都知道，但是这一份南派三叔对周深的尊重确实表现得毋庸置疑了。7月25号19:30，这位拥有着天籁之音的宝藏男孩将在酷狗直播线上开唱，带你遨游他的音乐小宇宙。从一开始不敢在同学面前唱歌，直到走到舞台中央，周深一路走来付出很多，成长很多。今年是周深出道的第6年，开年以来周深依然好歌频发，酷狗音乐上周深上榜酷狗 TOP500 的歌曲已经超过了40首，人气持续暴涨，其中排名最高的《天下有情人》在榜41天拿下第2名的好成绩，还有人们熟知的《大鱼》也曾经在榜111天占领 TOP3。 自今年上半年的魔性歌曲达到崩巴，一人分饰五角惊艳出圈，再到进入到7月之后在卡布勒船长中再现精分绝技，一首又一首新鲜曲目让我们不断的发现宝藏歌手周深更多的惊喜面貌。作为90后新生代歌手，周深演唱与创作实力兼具，成为了当下深受大众欢迎的热门歌手。他的绝美嗓音可古风倾诉衷肠，如花西子、荒城渡、天宝扶摇路等，或旋律悠扬荡气回肠，或国风暖暖余音绕梁，亦可驾驭现代流行音乐之美。鉴于青春就这样触不可及，曼妙音色与电器元素、嘻哈节奏的精彩交汇，碰撞出更多的绚烂多元的焰火。生命们总是戏称周深为周八哥的，的确啊，他的作品既多元又出色，每一次音乐上面的尝试都让人眼前一亮。2019年，周深开启了 B-929 星球全国巡回演唱会，从北京工体出发，历经南京、深圳、苏州、成都、上海、广州7站，每一场周深都带着特别的心意送到给到来的各位的生米们。
一场比一场玩的大的惊喜环节，让没有抢到门票的粉丝和歌迷朋友们一次比一次酸了。而年后本来准备了更大的舞台、更新的曲目编排、更立体的观感体验，但是却没能够最终呈现，成为了不少歌迷的遗憾。不过没关系，为了满足歌迷们心心念念的愿望，酷狗直播即将为歌迷们送上一场视听盛宴。此次线上音乐会主题是晚安明天见，一路陪伴周深成长的声迷们最熟悉的一首歌，也正是一曲不想睡。这首歌从卡布时期作为下播的晚安曲，到一巡二巡的安口曲，再到歌手舞台未能够演唱的最后一首竞演曲目，周深用这种歌和声迷们互相陪伴一起成长。这次少年周深温柔的以歌之名清唱晚安曲，他的心中不再是忐忑与不舍的不想睡，而是晚安明天见，因为他知道所有爱他的人都会和他一起努力成为更好的人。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